熟悉了2天动作了，现在一开始学着挖直沟了，就是需要一个复合动作了啊。你看这个挖直沟的时候啊，首先这个铲斗要垂直，不能这样扣着哈，这样扣着不行。挖铲这样垂直，下压大臂，收小臂，慢抬大臂。到这个90度以后啊，铲斗小臂垂直了，下压大臂，收小臂。一开始是抬大臂，过了90度以后是下压大臂。你们练的一个主要是练的找平，以便练咱这个动作连贯性啊。你甩土哪个动作快慢无所谓，你挖这个直沟就不行了啊。挖这个直沟一次挖10多公分就行啊。这收小臂，抬大臂，90度下压大臂，收小臂，最后一挖铲斗。你看有的学员挖这个直沟挖不了，他是怎么挖的？他直接硬挖吧，但是也可以，但是你找不了平。有的是直接这样挖，找平找不了，大小臂配合不了。有的是直接这样硬挖，这样硬挖吧，但是下边有管道什么的，容易给挖坏了。还有你这个找平不好找，你这个分层往下挖吧，下边有什么东西啊能看得见，还有找平比较好一点。你这样硬挖，这样找平不好找啊。这样下边有管道啊，有什么的全都挖坏了。你就分层，一层10来公分，一层10来公分就行啊。就这样，你看，收小臂，慢抬大臂，就这样，一层一层的往回走就行啊。挖完了以后就往后倒车就行，就。